哎呦，我们现在就已经啊，彰化有什么好吃的？哎，所以他开始录了之后，你都会走在前面还是后面？都有，一开始都会先在后面，一开始在前面。
个哦。哦，所以这个是特地我要去看飞机场景。看大虎，看大虎，看大虎。嗯。新加坡不少景点。对啊，到底怎样才决定一个山头？像这个硬要说也算山头吗？这也不是，也算一个滞销品。叫他们出来的，
你说没有要收拾录影了，看一下。再讲房租，算我们。哎，对哦，所以你爸已经没有在国内上班了。
车的师傅，他在那边一口一口的电力，那不必慎哦。然后我说谁会这样子？不要放那边了，人家在那边拍照，没事，你过来这边坐就好了。哦，可以拍一下，你放进去，放进去。把它剥开呀，就是这里剥开呀。你说我刚不是这样子吗？这个上去了。
没有。啊，下。这些往天龙山约六十分钟。
右边啊，左边啊。Thank you.